三心并站桩口令词，两脚并拢，百会上领，周身中正，两手自然下垂，目视前方，諗天地交合处，目光慢慢回收，两眼轻轻闭合，收视反停，全身放松，头部放松，颈部放松，肩膊放松，两上肢放松，胸背放松，腰部腹部放松，整条脊椎在里头看一看，逐节逐节由上而下放松，身体所有的内脏器官由内而外都要放松，下腹腔放松，盆骨放松，髋关节放松，两下肢放松，臀部大腿、膝头、小腿、脚踭、脚掌、脚趾都要放松，由上而下，由内至外，由外至内都要放松，留意绷紧的地方，给个意念佢，松松松，两脚踩气外分，重心移去脚踭，脚尖外撇九十度，重心移去脚尖，脚踭外撇九十度，成后八字。两手自然下垂，直落地心，同地心的气连在一起，然后尾指带动，转九十度，指尖向前上翘成丁字掌，做按地拉气，前推后拉，推拉，推拉，松腕转掌，两手向地心一拢，拢住一团白茫茫的气团，一路提上来，去到腰的高度，两手回照肚脐諗命门，向下丹田灌气，下丹田气充足充足充足，松腕转掌，转掌心向下，维持翻腰的高度，摸住个地气，两臂外分外展，一路将啲气拉到身体的两侧，继续绕到腰的后边，再掌心回照命门諗肚脐，再一次向下丹田灌气，下丹田气充足充足充足，两手顺势上提，至腋下灌大包，尽量提高手踭靠前，伸直手掌，集中意念在中指的指尖向大包穴灌气，贯穿心肺，直入中丹田，
中丹田气充足，充足，充足。好，指掌慢慢向前伸出，掌心向上，捧住啲气，一路向前伸，伸到身体嘅正前方，两臂与肩等宽等高。中指回照印堂，揽玉枕向上丹田灌气，上丹田气充足，充足，充足。两臂外分外展，身体轻轻向后靠，两手摸住天边，将气一路拉到身体两侧成一字。转掌心向下，再转掌心向上，利用个阴阳掌将天地人的气做一个运化，然后放松肩膊，打开全身，两手摸住天边，慢慢向上划弧，将气直捧上去头顶上方蓝天虚空，两掌在头顶相合，再轻轻上拔，带动地心的气穿透人体，直上蓝天虚空。指掌沿身体的中线下落，带动蓝天虚空的气由上而下，再一次贯穿人体，直落地心。指掌绕个头面，落到胸前成合十手，轻轻转一转掌根，将气收归坛中。好，指掌慢慢下落，掌根分开，指尖相接成抱球状，敷于肚脐的前面，身体慢慢下蹲，调整身形，顶头圆，百会上领，展眉落腮，似笑非笑，收下巴，舌底上颚，颈项放松，含胸拔背，松肩胸翼，爪聚而圆，坐腕，含掌，舒指，松腰，松胯，似坐非坐，垂尾雷，提会阴，两膝放松，微微内扣，圆荡，脚平铺于地，脚掌心上含，带动个地气一路向上提。全身放松，全身放松。好，我们专注在个呼吸度，慢慢吸气，諗命门，呼气，諗头心百会，吸气，諗命门，慢慢呼气，諗两只手的手心，再吸气，諗命门，慢慢呼气，諗两只脚的脚心涌泉，再吸气，諗命门，呼气，諗头心，吸气，諗命门，呼气，諗手心，吸气，諗命门，呼气，諗脚心，顶心向下归丹田，掌心向内归丹田，脚心向上归丹田，全身放松，意念不要太重，呼吸亦都要轻柔，松静自然，松静自然。